比科3便宜，比科3刺激。河南焦作马上夏天了，你就这样勾引我是吧？刷到河南枫林峡的卡丁船，40块钱爽开2圈，一人一船，双手一握就是干。救生衣一穿，没有对3米水深的恐惧，只有方向盘打死的刺激。完全现实版激流快艇来了，水上没玩够的还能去开越野车，全程5.2公里的全地形越野，带上闺蜜当你的领航员，一路翻山越水，体验飞驰人生同款刺激。直接吓死胆小的，爽死胆大的，不是水船就是越野车，想去焦作的心到达了巅峰。